嗨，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林海洋。我们到了呢农历的10月的月报运势。好，我们今天先讲这四个生肖哦。那这个农历十月是从11月1号到11月30号。我们都知道呢，在今年整年度上面呢，我们历经了很多的这个压力啊、惊悚啊，甚至呢有一些沮丧啊。但是你到底是怎么样看待这些日子呢？接下来，这些生肖呢，会有什么样一些好运势？要注意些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哈，其实，在上半年来讲的话，全球经济呢碎片化，那么2024呢在脆弱中慢慢复苏。那其实呢，也是呢今年呢度呢很多国家的超级选举年，所以呢新政权就有新气象，俄乌战争没有结束，那其实呢我们对每一个人的信赖感就是呢越来越弱了。那这种情况的话呢，2024的经济呢，通膨续降呢，那南北韩呢，战争呢，是不是会开战呢？那么台海的战争呢，又是什么样的危机呢？这都是我们呢，在下半年度需要关注的。那么在10月份，为什么要谈到这些呢？第一个呢，这个月太阴化气月，等一下好好跟大家谈一下呢，到底这个月呢，我们要注意些什么问题呢？来，接下来天机化禄代表的就是呢，我们呢人与人之间呢应该和谐和睦相处，然后达成一个很好的共识。天机星呢，它代表的是友邦国家、朋友，还有呢家人、兄弟、手足都算是天机星。那化禄它是一条引线，这条引线能不能为我们带来一些利益呢？不要有一些冲突呢？那就看自己的智慧来抉择了。好，所以天机星呢，化禄呢，也有代表了一些，比如说旅游兴盛啦，甚至呢，有很多新的飞机啦、火车啦、汽车啦，再来重新问世哈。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很多的国家都在发表他们的什么新汽车啦，还有呢新航空啦，这些都属于呢天机化禄，所以呢，大家也在争这个大饼哈，这个在世界性的大饼，所以呢，在总体经济面上来看的话呢，美国、欧洲呢等呢，最主要的他们现在呢磨刀霍霍，希望能够呢还是呢带领一个潮流。那么天梁化权这颗星呢，代表的是说年纪大的人呢掌握了权力以后呢，他是用一种呢权谋的方式呢，来主导的很多的这个人生的事物东西，包括呢，比如说央行，他用比较会老谋深算一点咯，因为化权嘛，他掌握了很多资源以后呢，他权力很大嘛，所以呢，到底呢全球的央行不一定是台湾而已，到底呢这个货币政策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天梁星呢，代表的是年长的人。年长人他不化忌的原因是怎么样？因为呢，他已经呢历练过很多人生的这个生活动态了，所以呢他的历练非常之多。我们呢如果能够勤力的话也是相当好的。天梁星还代表的是中医所以呢有病症的人呢都会去寻求中医的什么针灸啦、拔罐的治疗等等甚至呢看中医生吃药所以我们啊在这个周期里面呢中药会盛行。任何的中药、中医都会非常盛行。那么接下来，紫微化科，紫微就是最高权柄那跟太阳星是一样，但今年太阳化气呀，紫微化科会有什么好处吗？没有，越高有名望的人，他们还是继续呢，在想尽办法的让世界呢变成知名人物以外呢，擦脂抹粉。什么样叫擦脂抹粉？我一定要修饰我自己，比如说我要做直播，我就要擦粉啊。上口红啊，例如这个叫擦脂抹粉，所以大家都会看到呢，所有的政治人物也好啦，一些大企业老板也好啦，在年底之前呢，都开始擦脂抹粉了。比如我的业务呢，我的业绩呢，还有我的公司上市呢，是不是呢能够长红，保持一个呢，让大家能够呢来对你有青睐的一个竞争优势，这个就是紫微化科。另外的话呢，比较要小心的是什么？紫微化科还因为有一个太阴化忌，所以在竞选当中呢，很多女性呢开始呢出其不意的用一些烂招用一些不好的招数，或者呢她被人家呢先出她不好的事情出来，所以这个事情呢也会引起很大的轩然大波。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在这个月当中呢，
到底这些生肖呢，哦，你是不是呢，可以呢高枕无忧呢？好，我们都知道呢，其实呢，美国的财经上面的话呢，财报呢下，啊，美企财报往下滑，美股道琼指数呢，昨天重挫了409点，台湾的股市呢，啊，起起伏伏，浪里行舟，所以呢，公债殖利率也好啦，或者在金钱方面也好哈，美国的财政赤字呢，可能还会再增加哦，因为呢，它现在呢，整个在总统大选当中，那么呢，也是因为呢，啊，应援了乌克兰的战争，所以呢，这个情况之下呢，我们来看一下呢，最重要的就是说哈，啊，他们的资产管理公司呢，哈，一切呢都是呢跟升息的影响有关系，所以我们在下半年呢，能不能赚得盆满钵满，你们自己心里要有准备喽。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呢，哈，太阴化忌，这颗星一旦化忌的时候呢，我们在国历的11月份呢，特别要注意哈。星象的变化很多以外呢，本来看起来很平淡的，可以慢慢往上爬的，忽然间就中断了，又开始往下滑。就像溜滑梯，你要往上爬，爬了一半，结果呢，爬不到顶端，你就溜下来了。那也代表什么呢？你要费尽了很大很大的努力跟力气呢，来维持你自己的一个哈，这个工作事业的一个版图以外呢，可能在钱财上面还要更加努力喽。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这个月呢，基本上来讲的话呢，太阴化忌的生存法则呢，这个丛林法则到底会产生什么呢？看不到月亮的光芒，那代表因为今年本来就太阳失灰，太阳失灰加上看不到月亮的光芒，代表什么？没有一个呢，感觉到是可以往前进推动的力量的，这会让很多人呢，有的忧郁症啦、躁郁症啦，甚至呢心理障碍会越来越加深，所以呢。其实呢，我觉得呢，实力至上的同等价值才是最重要。如果你完全没有实力的话，你想在这个社会上哈拼搏，那很辛苦，非常的辛苦。而且呢，你没有发现吗？台湾变成了诈骗集团之岛哦，很可怕哈。所以呢，生存跟坚韧呢，将是乱世中趋吉避凶呢最大的准则。好，既然是这样的话呢，我们现在开始来讲解呢12生肖里面呢哈，但占星术里面我先稍微讲一下。在占星术里面呢，哈，我们的这些挑战呢，可能表现为人生的危机，所以呢，情绪跟障碍的重大生活的变化呢，都会带来我们很多呢，情绪上的不满啦、压力啦，甚至啊，政党的动荡啦，还有呢，看到全世界的战争没有办法停下来，物价不断的涨的同时呢，人类的生活呢，开始产生了怀疑，我到底什么时候才会变得更好呢？对不对？所以呢，你有没有先天免疫的功能呢？如果你没有先天免疫功能，你后天的免疫功能到底强不强？自己要做好心理准备。好，那么我们都知道呢，其实呢，1945年呢，那个在占星中呢，进入了干打点，美国向日本投下了2颗原子弹。那现在呢，我们现在看到呢，更可怕的事情在后面。如果南北韩的战争再起的话呢？是不是东北亚的国家都面临了战争的威胁？还有台海战争会不会因此呢也跟着来呢？这是我们在这个月当中特别要小心注意的地方。这个月最重要的哈，就是要特别注意了哈。本来呢，11月呢是有三大星造的变化，那比如说牡羊座的满月啦，金星呢、冥王星的六合，那与金星进驻射手座的开始呢。哦，最终在以凶恶之兆呢展现在我们的面前，太阳冥王星的脚冲，哦，所以呢，虽然呢不及呢上周的7大重磅星训的沉重，但这段天平月交棒呢，基本上呢它交棒给天蝎座了，所以呢在天蝎上面呢，大家都很知道暗黑行动会特别多，然后呢互相攻击的力道会特别强，所以我们在职场上面的关系啦、人际关系上面啦、甚至家庭的夫妻关系。父母亲、兄弟姐妹的关系都要特别注意哈。我想呢，随着天平之月的落幕呢，天蝎座之月登场，那再度陷入短暂沟通的黑暗潮，所以家庭的纠纷非常之多。因为太阴它属家庭，还有呢，很多人为了房贷啦，因为太阴也属房地产，所以为了房贷啦之类的问题会漫天吼吵架。所以呢，我们特别要注意，任何一个生肖都有可能发生哦。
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月的月盘哈，这个月的月盘属猪的呢是走天象星地劫地空，官禄宫坐在阳刃星，但是因为呢它的财星落在卯的位置呢，所以呢还算还没有太差哈。那天府呢是禄库坐在它的财帛宫，基本上来讲的话呢，他要出名要掌握权力的话要外出，不能呢待在一个地方，因为你是被外派呢，海外的朋友们相当不错哈。好，那属猪的呢，流月虽然是坐旺，但有三行星照临哈。这个三行星照临需要注意不可测之灾哈。三合卯的财禄星呢，有加持到，会有惊无险，还好可以 safe 过关哈。所以呢，工作上小心出差错，错到措手不及哦，不要太过大意了哈。病得小心，因反复无常而将快成的好事呢破坏掉。所以属猪的虽然是当旺月令呢，但是有很多，比如说你的合约签好了，然后你忽然间想着想着又不对了，然后想着想着，哎，我觉得赚的太少了，所以又去跟对方的打个电话，他会说你怎么又反悔了？啊，搞不好就抽单，你要特别小心这些哦，芝麻绿豆大的事情不要太过躁动哈。那不可得罪一些哈，得罪太多人，对别人太多反击，反而伤到自己。所以呢，工作职场上不要躁动求变哈，只能例行既定的政策。那收益摆在前头，会有好兆头哦，非常恭喜你哈。那钱财收入呢丰厚，订单满手，但勿错失良机的风涌云动呢，靠智慧加持收入跟收益。钱财上面来看的话呢，因为有财库星、财禄星，所以基本上都不错的。那只是呢，你的钱进来以后，因为犯了三行星，可能家人跟你要钱呐、或者呢，忽然间有人生病了，花了大笔钱呐、或者你不预期的那种运势呢，就什么要换车子的，家里的冰箱也坏掉了，然后冷气也不能的了，而且现在要添购热气啊，不是冷气啊，所以呢，有很多不预期的钱财会流失掉，所以在这个月当中呢，当然你在投资上面也要特别谨慎哦，尤其是哈、你要投资海外的基金股票，你要特别小心。美国的殖利率在下降当中，我刚才有在前途有告诉大家的，希望大家小心哈。好，那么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你的爱情运哈。这个流年上面有月德跟红鸾星，你年底如果想订婚结婚的话，是一件很大的好事。但这个月呢，有三行星，可能意见会不合哈，产生什么样的冲突呢？比如说他家里面，你家里面所期待的方式不一样啊，或者你本身的期待跟他对方的期待的方式是不太一样。感情是稳定的，但感情呢会因为这个期待不同而有所变化哦。本来说谈好了，哎，结婚几桌，订婚几桌，然后呢，礼金多少，然后呢，聘金多少，然后讲到后来呢，不欢而散哦，要小心哦，有三行星，十个人哈、有9张嘴都不一样，所以希望你呢，不要让太多人参与你想结婚这件事情，或者想订婚这件事情，两个人说好就好了，那家人就告知为要点，比如说我跟家人讲说我要结婚。那我要告诉你，我什么时候结婚，然后呢，我请桌，请几桌哦，那你们不要太多参与，免得三行星到来。那另外一点的话呢，也有可能呢，哈，在中途起变化哦。这个中途起变化，为什么讲这么多？因为有可能，因为三行星中途起变化，比如说两个人意见不合了，比如说他拍照要拍更多一点，课要请多一点，然后两个人呢一言不合。行客就来，所以呢，有时候让步也是一门学问哈。如果男方呢能够做得到的，稍微让一下步吧。结婚只有人生只有一次啊，当然很多人说我可以结2次婚、3次婚、4次婚啊，有吗？美国人有人结9次婚呐、但是你要这样结吗？没有必要吧？我想呢，这个部分呢，你们自己好好斟酌一下。好，那接下来看健康的话呢，属猪的健康运有三行星，特别要注意血光之灾哈，比如说跌伤、烫伤啦、刀伤啦。诸如此类的事情会比较多一点，小毛病没有大毛病，但是如果你真的要面临开刀的时候呢，最好选定好日子再去哈。那这样的话呢，这个运势上健康的运势不会太差。三行星最怕就是意外之灾，比如说爬高爬低的，你的工作需要呢上山下海的，甚至呢比较可能有点那建筑啦，要打地基的啦，要
高空的啦，哈，这类的工作的朋友，甚至呢是跟做水电的有关系的，还有呢就电力公司的这些工作人员都要特别小心，好吧？比较容易有一些意外之灾，哈。所以呢，我们在这个月当中呢，属猪的朋友呢，除了这个以外呢，还要注意什么呢？可能要开刀哦。你如果要开刀的话呢，还好，我觉得是说你小心一点就可以了。那另外的话呢，小毛病是会有的哈。比较特别注意太阴化忌的月份呢，骨头问题，老一辈的是什么膝盖骨头啦，肩腰酸背痛啦，女性啦就是有子宫病变啦，甚至呢有一些呢不孕啦，甚至流产啦，要特别注意这些问题了。好，以上属猪的朋友呢，要特别加强的部分呢，已经告诉大家了哈。接下来呢，我们来看属老鼠的，属老鼠在这个月当中呢是空宫哦，它是做天梁星啊，刚好天梁是化权嘛，财帛宫呢坐在呢辰宫在龙的位置天同文曲星，财帛宫呢坐在猴的位置，天机太阴星，天机是化禄的，天机化禄不主财主人际关系的运用那你有好的人际关系的运用呢，就会非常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刚好就如你这个月的运势一样，堆柜这个月我们有堆柜的运势。但是呢，你今年有官府跟五鬼所以呢也要特别注意哦。这个月太阳太阴都化忌嘛，所以呢，男人女人都得小心一下了还要有贵人去着手改变呢及改革呢，做更多更好的口碑的职场关系、人际关系先处理好。比如说你本来呢跟长官不太好，要修复关系；如果你跟部署不好，更要修复关系。因为呢年底到了嘛，大家呢为什么呢要同心齐力啊？才能断金嘛，就像夫妻一样，同心协力才能断金呐。所以呢，你如果要做得更好的事业工作的话呢，不管你在职场上面是什么样的职位，都要好好的把人际关系先处理好。因为堆柜呢，就是呢，贵人会扶持你，有贵人扶持，长官器重，要加紧用真功夫走出康庄大道。所以呢，即便工作上压力或高升，但呢，有可观的突破及收获哦。是不错的并加强稳住事业工作版图，有升迁之机会。那这个月当中呢，除了这个以外呢，我们可以看到天梁化权。如果你是一个老屁股，你不要一直用你的权力在压制别人这个天梁化权是最要命的那为什么呢？你觉得说啊，我就是老大啊，所以呢，大家都要听你的，甚至开会的时候呢，以下犯上。老板也好啦，长官也好，你总是呢跟他对杠我觉得你。必须要小心这些问题，或许呢，你有对的地方，但是慢慢说，要慢慢说。好，老板可能很急，但是呢，一下对抗起来，你可能连升官的机会都没有，把自己的运势打掉了，要小心哦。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你的财帛宫在财运上面来看的话呢，财帛宫呢是有天机太阴星，那天机化禄，刚才讲过了，人际关系只要处理好的话。钱财不是问题，你的订单呢会很多。太阴星化忌哦，禄忌交战哦，不要呢以己之矛攻己之盾常常就是说我希望呢达到的目的呢，我非要达到目的不可，但明明对方就不愿意跟你配合啊，那你是不是要想办法来找一个管道呢，疏通一下呢？在钱财上面是要这样做的，比如说你想接到这个订单，那对方说条件开得很苛刻，那你觉得是不合理？不合理也不要有冲突，因为太阴化忌是吧，针锋相对，暗地里较劲还不打紧，还要呢冲突起来，这要特别注意所以呢，在钱财上面冲突引爆的让你反而是破财运哦，不是增加财富哦，所以这个月呢，特别要加强这个部分在财运上面，那理财上面呢，因为太阴化忌你可能。有压力症，忧郁症，心情不好，乱吃，大吃大喝，或者呢刷卡过度因为有文曲星，所以呢，如果刷卡过度呢，哇，钱就飞走了，到时候呢，钱又付不出来，所以要特别注意哦。老鼠的朋友呢，不要想说啊，我投资就一定会赚钱，比如说做股票、买股票，业外的投资当然可以，但是要特别小心，因为你的牵引宫是太阳化忌哦，所以买海外股票基金。可能会让你铩羽而归，就是赔钱嘛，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你的爱情运，今年有五鬼跟官府，如果两个人感情不睦了，
也先不要闹离婚，因为官府是要打官司哦。虽然你这个月呢有贵人星哦，但很麻烦哦。贵人在一旁，官府在旁边，两个人互相呢就会，两个人互相的争执点呢就会引起什么？本来可以当贵人的配偶，变成了打官司的配偶。所以呢，这个官司上面呢，千千万万要避开这个祸端，就是说吵架哦。不要呢太过犀利，以免呢哈、哦、激怒对方。那这种情况之下呢，你知道夫妻吵架绝对没有好口的啦，情侣也一样哈、哦，一定是把对方骂得狗血淋头了。但是你骂起来很爽，但是后面呢很糟糕，你要这样干嘛？当然不要咯。所以爱情运上面要请你特别小心，好吧？好、哦，那贵人运很旺哈、哦，也代表说有些事情呢可能请贵人协助帮忙啊、多做一些哈、哦、斡旋跟协调。哦，如果两个人的感情已经出现了一些问题，那不要第三者介入就好了，好吧？那至于未婚的朋友呢，也是要特别小心哦。对贵是，如果你有一些朋友啦、亲朋好友、长辈啦，介绍对象给你的话，考虑一下，可能见见面，说不定会擦出一个美丽漂亮的浪花，好吧？是有机会的哦，老鼠在今年呢。啊，要擦出一个漂亮的浪花，在这个月是有机会的。那太阴化忌呢？对方呢，如果是女性的话呢，你是男性，对方是女性，他可能呢比较属于那种哦暗沉的那种性格，就是不是很大辣辣的性格。那如果他比较不喜欢讲话，你又喜欢讲话，那你要慢慢的经营哦，不要一下子说哦追得太急了，后面呢两个人个性上又产生不合，所以比较会容易有什么短暂的火花而已哦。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你健康运哈，在健康上面来看的话呢，基本上没有什么大的灾难哈，富极限，兄弟宫还不错哈，没有重大意外之灾。那富极限的太阳化忌哈，男性的朋友要特别注意哈，比如说啊，你要注意不是男性，你要注意了爸爸的健康的问题，家人哦，祖父啦、爸爸，还有阿嬷啦、妈妈的健康。所以呢，并不是你个人的健康问题。那当然，如果有小毛病的话呢，我还是建议你看医生哦。好，所以这个月呢，你的钱会花在哪里？很多钱都花在家人的身上，这个家人身上，也有可能兄弟来借钱哦，姐妹来借钱哦，所以你要自己好好掂量掂量。那至于呢，这个长辈的人去住院啦、开刀啦、手术啦，要花费的钱很多。结果兄弟就吵起来了，就不和了，所以你们要特别注意这些问题，因为别人的事情而引爆纠纷哈，健康上会让你情绪很不稳定哦。好，所以呢，属老鼠的朋友要特别小心这些问题哦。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呢，属牛的做了什么样的星呢？我们来看一下廉贞化禄七煞，左辅右弼加天魁星，但有陀罗星哈。事业宫里面做武曲破军、化科化权，财帛宫做紫微贪狼，其实基本上都是好的星进驻哈，算是还不错。下半年呢，对你来讲的话呢，应该是哈掌握了很多的好运势。好，那么有些工作上呢，虽然呢不如预期，有过劳任务，想要浴火重生，只能加强耐力挺住哦。所以呢，有些关卡哈，还有呢被卡住了。不能突围，人际和谐，多向长官跟伙伴请益哈，才能突破旧有的思维，而稳定工作事业的版图。所以你在职场上面的话呢，不要都是闷不吭声的，不懂就多问哈，不要说我就尽量学习，是学习要有方法，对的方法才能够让你更快精进哈。所以呢，面临困顿窘境的时候，不宜钻牛角尖，好，那需要好好沉淀一下呢，想办法在机会中找到新的出路。这个问题在哪里呢？属牛的朋友呢？问题在于呢你自己的个性的问题。有些人是很沉闷的，不太喜欢讲话的哦。那不喜欢讲话，当然不会去惹是生非，但是呢，精进度上面也会困难多一点哦。哦，为什么？你就学习力会稍微弱一点哦，因为不太吭声嘛。那有很多事情就是有知没有懂，哦，有听没有到，哦，这种情况会比较多一点。那廉贞化禄呢，带七煞星，七煞是一个不好的星，就是呢，不要跟人家引爆冲突，在职场上面的关系不能引爆冲突，记住了哈。那武曲化科跟破军，破军也是哦，
破菌化权比不起化科更厉害哦，你要知道，破菌性它是专搞破坏的，化权是掌握了它有利的东西，所以你们在职场上面的关系呢，不要去起太大的不同面向的冲突。什么叫不同面向呢？第一个就是说，你不同单位，然后开会的时候呢，因为要连结起来，连结不起来，所以冲突。所以你必须在职场上面要特别加强这个部分的一些灵活度，还有呢连结度啊，有时候让一步呢海阔天空，那或许呢差错不一定在你那，但是对方如果是想引爆纠纷的话，你应该避开这个风向比较好一点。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呢，职场上的关系除了小心应战以外呢，其实如果你个人的话呢，应该算是很好的，是不错的，会有新的突破。接下来我们来看你的财帛宫哈，财帛宫的紫微贪狼相算是不错的，紫微星呢就是比较高高在上，你不能做皇帝生意啊，做皇后的生意啊，别人做生意的人呢就是高高在上，那这个客户可能对你不太青睐，贪狼星要吃苦耐劳哈，所以你不能说见钱眼开了哈。但是呢，吃苦耐劳对你来讲哦，也是一个很好的办法哈。所以这个月当中呢，你不能太过懈怠哈，在钱财上面、理财上面呢，要精进一下计算一下，然后呢，做一些布局。但是这个布局，因为你今年有偏冲嘛哈，所以我还是比较建议你呢哈，在金钱的理财上面呢，稍微谨慎一点、小心一点会比较好一点哦。那投资上面呢，不宜太过大气哦。有些时候呢，看起来。你认为会很好的事情不一定很好，对，这个瞬息万变的世界，以及瞬息万变的社会，让我们有时候抓不着那些像以往我们那个很平稳的那种年份，这几年呢比较动荡，那动荡的情况之下呢，还是要步步为营比较好一点。所以投资理财上面呢，请你不要呢这个耗尽所有的钱财，然后呢做不当的投资。什么叫不当的投资呢？比如说股市，你觉得很好，前面赚到钱，后面就全部一股脑的投进去，结果呢，后面呢，很惨，对不对？那你听人家讲黄金很好，结果买在最贵的地方，最高的地方，所以呢，请大家务必要小心投资上面的问题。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呢，你的爱情运。好，属牛的爱情运来看的话呢，应该算是。女性朋友要特别注意哈，会碰到一些不太真实的男人，讲话不真实，行事风格不真实，就是你有点被骗的感觉。那他如果很刻意追求你，你自己要小心哦，先观察，停看停一下，以免呢遭受无妄之灾哈。因为呢，这个你的朋友宫里面是太阳化忌。对方如果是属于比较老实的，反而比较好一点。如果是喜欢吹牛的，你就要小心。你属牛啊，他还在对向你吹牛啊，你自己好好想一想，这对你的吹牛，你有什么好感觉的？没有什么好感觉。所以基本上来讲的话，那个喜欢讲那个大话的男人，你要特别特别的小心啊，没有看到的事实都不要当做真的。所以呢，你在这个被追求的过程当中呢，可能会吃很多。很多苦哦，比如说你跟他谈起恋爱来，结果呢，一查，不是那样子，再查更不是这样子，继续查下去都 game over 了，好吧？所以你千万不要太快意的跟他谈恋爱那至于夫妻之间的感情呢，会有第三者的介入，要小心。这第三者介入，来者不善，善者不来，明明知道可能是你的闺蜜，可能是你的好朋友。所以你要特别小心哦，死会活标的事情很多。所以呢，如果夫妻已经走到还没有到末路，走到已经是冤亲，不，亲家快要变冤家了，那这种情况的话，就要这冤亲伴侣啊，睡觉的时候背对背的，这冤亲伴侣，所以呢，要特别注意这些问题的存在。万一碰到，要怎么解决？千万不要去打官司，如果有家庭有孩子，那自己好好斟酌一下，利益关系比较重要。那至于呢，回不了头的人，你也不要勉强。好，这是你的爱情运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
除了这个以外呢，健康上面的问题哈。好，健康的话呢，因为有吉佑宫有太阳化忌星，加上天太阴化忌，哇，你的吉佑宫有麻烦的事情了。一个是太阳化忌，一个是太阴化忌，那也代表说你健康上面是出很大问题，比如说肠胃啦、脑神经衰弱啦、精神压力症啦、躁郁症啦，要不然就是呢忧郁症啦，哦，这可能都会在你身上发生。如果你没有，那是最好哦，你要特别注意哈、哦，不要把自己的所有的压力都往自己身上哈、哦，这个揽住哈、哦。那再来的话呢，健康上还要特别注意呢，眼视力的问题，眼睛啦、手脚啦、冰冷啦，或者呢膝盖骨酸痛啦，这些问题都要看医生，好不好？哦，但还因为有七煞星，哦，那就麻烦了。七煞星可能会有动成小手术，哦，如果你想动眼睛的手术啦，或者动一些什么膝盖骨的手术啦，你好好斟酌一下。啊，这个月呢，可能要有点小意外之灾或者血光之灾。好，这是以上呢属牛的朋友的运势。接下来我们看属虎的哈，属虎的在这个月的命盘里面呢，它带的是火星跟禄存哈，好，相当不错哦。那但是你的官禄宫有太阳化忌，还好太阳坐在五宫，财帛宫做得比较差一点，去门文昌加临星，哇，破财运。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你在这个月当中要特别注意的问题是什么呢？好，六合堆旺跟堆马星。好，如果你是个懒惰鬼的话，你就惨了。堆马就是要一直动，一直动，不停的动，就像我每天都有很多的工作一样哦，从早到晚忙不停哈、哦。这个月呢，对事情的变化不宜冷处理，好不好？有六合跟堆旺堆马，需要努力加紧脚步哈、哦，用理智瞻营哈、哦，才能够深入洞悉事业工作的发展。所以呢，多用智慧谋划哈、哦，布局，争取合作上的利益，可有出色的表现哦。哦，一要登上顶峰，令人羡慕，征战要出奇招，职场上要有专注力。好，如果你是一只懒惰虎的话，你就没有这么好的运势了。那就是什么病恹恹的在那边的。好，除了呢，啊，还在关心望斗，我什么时候才出文？你这关心望斗不会出，也要身体力行啊，对不对？我可以关心万朵，我是在跟你们做节目啊，不一样。你不要坐在那边，哇，明天会怎么样，后天会怎么样，想这些都是多余的。不要用期待值来看待你的工作跟事业。反正每天该做的事情就是啊，尽力去完成。如果要出差，你就得出差；出国，你就得出国。你不要想说，哎呦，我那边不想去耶，然后老板又对你很不爽。所以你就会发生很多的哈，跟老板之间的 argue 啊。然后呢，老虎有个特性哈。就是啊，想动的时候呢，啊，最好是积极的，但是呢，也有个很差的特性，就不动的时候就趴在那边不动的，你知道，把自己关在虎穴里面啊，一动都不动，反正吃饱了，撑着了，哦，就不想动了，你就完蛋了。我告诉你，在工作上面呢，哈，老板会看你很不爽哦，你要特别小心哦。好，如果是合作的伙伴呢，也会对你有所哈，这个啊，言辞上的一些哈刺激哦。所以你们两个之间哦，如果是有 partner 的话，你要特别小心哦。两个人哦会常常有一些争吵、意见不合哦。他觉得你做的太少了，然后你觉得说我已经做的够多了。我觉得你们两个要好好坐下来谈谈，谈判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哦。好，那至于呢钱财上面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有禄存星哦，还算不错哈、哦。你今年运气算是很 lucky 的啦，为什么？因为财星落在你的位置。有破点财，但是赚的钱比较多哦，算是很好。那当然你要先每个月呢，最好先看看自己的账单呢、啊，这是一个好习惯哦。看账单，要看账单才是好习惯哦，否则的话你根本不知道钱到哪里去了，对不对？投资了很多，然后回收很少，然后哎，突然间发现怎么100万不见了？哎，80万、200万不见了，你就会发现说哦，我的钱到底到哪里去了？那至于大老板，那就不知道，那是几千万了、啊，几亿了、啊，对不对？所以呢，如果是像郭台铭也属虎啊，他一动辄就几亿啊，这不是几千万而已啊，有时候随随便便都几个亿下来。那所以呢，如果你是做大事业的，你要也是要好好的稍微注意一下哦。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呢，除了钱财上的理财观要改变以外呢，不要以为呢投资的都会赚大钱。我刚才有讲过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哦。
比如说你看好这个产业，但这个产业呢还在测试当中，那这个测试当中呢，你想说是不是就可以很快呢赚到钱呢？不一定嘛。比如说我开个店，你说我去开个卡拉 OK，行吗？当然行啊。问题是你有客源吗？你能够搞到半夜12点吗？对吧？你先想好这些事情。如果你可以，OK，那当然没问题。但是如果你不行，那你总不能开3天关2天吧，对不对？好，这就是你必须要考虑的一些重要的决策上面呢，不要太天真哦，在理财上面不要太天真，投资上面不要太天真，OK？好，那接下来我们看爱情运哈，因为爱情运基本上来看的话呢，应该算是不错，今年呢有入纯星，所以呢，不管夫妻也好，情侣也好哈，互相呢支援的力道很强。但是呢，做股票投资啦、基金投资各方面就要小心了哦。那不要以为呢，买了很多货就一定会卖得掉哦。对，因为下半年呢，经济还是蛮动荡的。我刚才开头就讲了，在整个的运势当中哈，尤其人际关系上面，要特别谨慎。所以借钱人家会拿不回来，你借钱也会还不出来，所以这个问题要解决，好不好？先解决哈，如果债务太多，先解决债务。如果没有债务的话，就恭喜你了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你的爱情运，最重要就是夫妻之间的钱财的配合，哈，不要想说啊，反正太太有很多存款，或者先生有很多存款，那我就随随便便就可以哦，想钱想要钱就有钱。这是不可以的哈，你们要好好想想。如果年纪到了50几岁来，将近60的话，那更要小心的理财了。你知道老年人最怕什么？中老年以后呢，最怕投资失败，就没有回头路了，所以要小心。啊，尤其像我这个年龄，投资上都要非常谨慎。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呢，你的健康运哈。健康运来看的话呢，基本上还算不错了哈。不过你今年还是有很多的一些不好的心缠住你，比如说可能忽然间，本来眼睛好好的，忽然间眼睛痛了，或者呢，忽然间青光眼啦，看不太清楚，模糊啦，这个月哈要特别注意太阴化忌，太阴化忌、太阳化忌的眼睛的视力有问题呀，开刀。如果要开刀的话，要小心，怕开错刀，所以我不建议你这个月开刀，再往后延，好吧？再往后延一点。那现在呢，比如说眼镜要重配，这也是一个方法，深度加深的嘛。好，那接下来呢，还有呢，你可能呢，肝肺功能的不太好，或者太过忙碌啦，喜欢酗酒啦、喝酒啦，肝肺功能的不太好。喝抽烟呐，这些哦，男女都一样哦，女孩子也是抽烟呐，所以你要特别注意肝肺肾脏功能。好，以上呢是属虎的呢，在农历的10月呢要特别注意的地方。好，这4个生肖呢，希望你们好好的运用一些好运势，然后呢不好的呢，我们要赶快来改善哦。好，不要忘记了帮海洋老师按赞、分享、开订阅、按下小铃铛，有任何的问题可以在下方留言，谢谢大家，拜拜。